模，这个长的这个叫一模，对，装的时候这个头，这个眼儿在上边，对，然后这个杆儿啊，这么顺着，看到没有？这么顺着进这个盒，因为这个螺距是斜的，所以说你这边顺着进去，这个也是这么顺着进去，正好顺着，顺直了以后把它夹紧。水出了水呗，出水，然后加入乳化液，那边有水泵，那里边有水泵，把水泵放上就行。加入乳化液，这个是水泵开关，一拧就有水了。记住，一定要加紧，要不模具就容易动，一定要加紧。对，把第一个夹紧，夹紧以后把这个刀板插进去，对，然后用铁丝，用换一个销子，有那个模具的眼儿，对，插上。然后对，锁上，然后放丝，然后把这个丝，这个就不用干嘛了，是吧？把丝放上，把放丝架搞上，对，从这边把它穿过来，对，从这把它穿过来，是吧？从这再穿一下，对。然后弯一个钩，看，用钳子弯一个钩，对，对，开水泵，对，勾着那个刀板，勾着刀板，对，慢慢手动，对，那个手动，对，打手动，把它搅进去，对，对，这么出来了。第二个也是。握一个钩，然后对，然后把这个丝儿，把它压丝轮，把它压上。对，那边也压上。你看他压的时候那个方向，一定要注意，一定要注意。对，视频上怎么弄你就怎么弄就行。这个能调，这个松了，这个能左右移，一定要这么顺着进去啊！这个能调，左右能调。对，两个丝儿就出出来了。稍等一下啊，手动，然后出出来以后，你得看看这两个丝儿，这一个长一个短不行。你看啊，最有问题就是说，你看这个扩大。这个块小，这个就是长了，这个短了，这个长点就行，调这个，就下一步的调长短，出来以后不见得就是这个两根丝一样，然后绞断它，怎么调这个长短？有两种办法。首先第一个，先数过来是哪根丝，一会儿啊，你看啊，这根丝长，对吧？看了没有？这根丝长。这个接一个就是那根丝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长，这个
这个转进去应该是这个，这根丝长，这根丝短，这根丝长，这根丝短，那根丝长，把那个压一下，压一下，记住这个压的有技巧的，不能压的劲儿太大了。对，稍微松一下这个，对，两边调均匀。扬了呗，哎，看了没有，这就过来了，不行稍微再调调。这个压丝儿的时候啊，不能压的力度太大了，太大了以后速度快不上不去，而且还坏，容易坏模具，还容易坏模具。对，稍微再压一下，如果它还长的话再压一下。还有一种办法就是说，你看啊，这个丝进丝的时候是吧，你看贴着这个边进，贴这个边进是长，贴这个边进是短。挑长短有两种办法，第一是压这个往下压也长，松往下压是短，就这个丝儿就短了，一松它就长了。然后这个丝儿啊，你摆往这边掰，对，它就长，这个丝儿就长，往后推就短。意思就是说这个丝儿啊，贴这个边是长，贴这个边是短，贴这个边是长，意思就这么一掰它就长，这么一掰它就短，这两种调长短的办法，你试吧。行了，然后拧二模，把二模拧上，看啊，它顺着螺旋拧进去这个二模。这一模我们叫那个成型模，就是铁丝成型了。第二个模叫校正模，就是把丝啊，有的时候长短稍微不一样的话，这个。不需要愣压的话，这个二模就能校正过来。对，把它加紧。稍微扎点的，这扎一下，别唱太紧了，扎的。上紧了以后，稍微把这个二模往外敲一下，行。敲半公分，意思就是说这个丝儿啊，有的时候长短不齐，或这个丝儿啊勒住了，就勒住了以后是吧，它这个丝儿它会短，就二模啊，就是说意思就是这个螺具啊，它等于赶着它呢，如果说出现问题以后，那边丝儿一乱了，一勒住了以后，它就不会出现长短的现象，就是说它这个长短就均匀了，一砸这两个，这螺具就往前那么一挨，这两个就一样了，有稍微不一样的时候他就把它校正过来了。行，试试。再就是说往外一砸的话，丝儿也会变长一点，稍微再紧一下。对，这两根丝儿出来一样长。对，你看现在立直，看到没有，现在就正了，看到没有，正了。然后下一步就是切丝儿，这切刀，这个切刀啊，这是那个刃儿，切刀的刃儿是吧，两个一错就开了，正好切在它的正中间，知道吧。如果说不对，摇这个手轮，这边一个轮管着切的那个位置，你切一下。对，正好一切，这也挺关键的。这个东西跟这个东西一切的时候，正好把这个头啊得撬开，如果撬不开的话，就是穿的时候故障率就特别高了。下一步就是这个就算完成了，如果说不对的话是吧，就摇后边手轮，